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，经常有人在抱怨，为什么每天总被一些倒霉的事情缠绕着？为什么很多事情别人可以走运，为什么我不走运？我多想让自己不要烦恼，这一天或者这一个月有一个好心情。其实学佛人应该明白，这是人的一个心态问题。你把自己的定位幸福定得太高，你天天活在烦恼和不知足当中。如果你把自己的幸福定得低一点，你可能每天就会知足而快乐。其实心态就是要活在帮助别人，而不是仅仅为自己私欲而活着的人。有一个人乘船渡河，有一艘空船冲着他由上游冲过来，船上没有人，即使脾气最坏的人也不会生气。等空船快要撞到他的时候，他最多也只是用手轻轻地将空船推开而已，他不会发脾气。如果对面船上有人，而乘船渡着河者就马上会冲着这个人大叫：快闪开，你的船快要撞上来的。喊一次两次三次，如果对方没有反应，就算脾气再好的人他也会发怒。那么同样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为什么之前你不发怒，看见船上有人你就开始发怒呢？因为人执着了众生相，因为看到人心中才会有我相。要我想心中没有烦恼，就不要以自我为中心。我们很多人没看见人的时候不会发脾气，看见别人了就觉得别人讨厌麻烦，甚至非常的可恶。这就是因为心中着相。所以活着的人不要太多的去埋怨别人，就是不着相。心中如果看视众生都是平等的，你不会去烦恼和忧伤，所以就没有烦恼逼着你。所以每一个人心要空，就不会被别人伤害。我们对这个世界很多事情要以包容的心态去面对生活，这样你才活得安乐和自在。其实这就是学佛人的一种智慧和胸怀呀。金刚经上讲，要把一切都看空。今天我们所拥有的可能明天就会失去，明天所失去的还会再拥有，就算拥有失去了，最后还是归空啊！想一想我们的父母亲和我们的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，一辈子的辛苦，最后一无所得的离开了我们。所以我们在人间来也空空，去也匆匆，走的时候什么都带不走，任何东西。所以有一位电影明星讲过，我所有的钱只是替别人在保管。我们学佛做人，只有好好的修心修行，提升自己的精神和灵魂的境界，你才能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，虚怀若谷的生活在这个世界上。这样的人是没有人能够伤害你的。这个世界就是给你带来了无限的希望。